你们说我是不是已经付出了惨重的代价？我是不是已经从高校辞职了？杀人不过头点地啊！这三年有人把我所有的视频、所有的直播录屏六七个硬盘，在里面逐字逐句的找，用我哪个诗词读错了，给我毕业的高校打电话，说我不配当博士，不能给我发学位证，说我防疫服哪个细节穿错了，给指挥部打电话，让学校处分我。我参加科技厅的一个科普大赛，发了一个公益视频，说我视频里面有一个什么图案用错了不能用，给市场监督管理局打电话，市场监管局开着警车到学校来找我。那个视频就是一个纯粹的公益宣传的视频，这样的类似的事情很多很多。事情更恶化是在2022年，终于截取到那段我们的直播录屏，他比谁都知道我有多冤枉，他很兴奋，强调出那四个字，觉得能用那一段直播录屏整死我。从那以后就更疯狂的，各个部门基本上每天都有来信。我在学校精神压力已经到了极限，我是不是道歉了？我是不是已经付出了代价，从学校辞职了？现在只能在网络上做点事儿，但是还是步步艰难。我跟谁合作，就要去搅和砸场子。你们说这是正常的监督和举报吗？这是在整人，整死人。这三年多，我无数次精神崩溃。我站上的那个讲台，是我吃了很多苦，走了很远的路才站上去的，全部被破坏了，全部被抹黑了。这三年多有很多人、单位和我撇清关系。这三年多我忍辱负重，我在学校我头都抬不起来。我觉得这次也挺好，至少让一些关心我的朋友稍微了解我过去这三年是怎么过的。